739-525系列。此车这个中段的消音包它是因为有异音的状况所以我们予以来做切除并且改上这个白铁的 X 派也就是俗称的叉派它是连接前段到后侧此车的人字销还是保留的状态以及尾筒也来做更换过所以它声浪会稍稍的有做提升。好。